分享5.2双主轴单刀塔车铣复合加工，刀塔下来 U 钻钻中心孔，车端面、车外缘，换刀机器式端面着式加工循环，洗齿加工，3轴联动洗6个孔，主轴分度给外缘分别进行钻孔，供 M3 的牙，主轴加工完毕，副轴完成动态对接。掉头车端面、车外缘、主轴分度进行打点定位，接着钻6个孔，再分别进行攻牙。端面经车一刀，擦补歪出洗外形，最后精洗成型。产品背面、侧面、正面全方位展示。